好，我是阿慧，让家更温馨。猪肝买回家不要红烧就是爆炒了。今天阿慧来分享一个猪肝的新做法，出锅鲜嫩爽滑，不腥不骚，营养又美味，非常适合这个炎热的夏天。接下来我们就跟着视频来看看是怎样制作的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块新鲜的猪肝，接着我们把猪肝给它放置在案板上，我们给它改刀，像这样我们给它切斜刀。先把猪肝给它一分为二，然后给它切薄片，切得跟硬币一样厚，不要太薄，也不要太厚了，一定要切得均匀。我们在挑选猪肝的时候呢，也要挑浅色粉一点的猪肝，千万不要挑发黑发紫的那种。接着我们把切好的猪肝给它装入大盆中，接着我们来清洗猪肝，往猪肝中加入食用盐适量，大约2勺，再给它加入一把面粉，进行揉抓。这时候给它少加点清水，面粉具有较好的吸附性。你可以把猪肝表面的血水和污渍都给它吸附出来，但盐水则比血水的密度稍低一点，这样更有利于猪肝中的血水溶出来。充分的给它揉抓均匀，你看抓出来非常的脏，然后再给它多加点清水，给它冲洗干净。洗净之后给它沥水。沥过水的猪肝，我又放水龙头那里给它仔仔细细的冲洗干净了。冲洗干净之后呢，用手给它拽干水分。接着我们再次加入清水。这次我们不用面粉，就加食用盐。继续用这个方法使猪肝里面的血水融入水中。你看洗出来的水还是会比较浑浊。吃猪肝一定要把这些血水杂质洗干净，否则就等于吃毒素。而且只要你买的猪肝是够新鲜的，你也不用担心把它洗碎了。揉抓大约2分钟左右，我们把水沥掉。冲洗干净的猪肝给它拽干水分，装入盆中。猪肝洗过2次之后呢，我们最后一次来加入白醋适量，大约1大勺。接着我们用手来揉抓。这一步我们加白醋来揉抓，可以彻底的去除猪肝中的腥骚味。给它揉抓个1-2分钟之后，我们加入清水，给它清洗干净。洗净之后呢，再用清水多给它冲洗几次。像这样充分洗净之后，猪肝的颜色都是有点发白的。给它控干水分，最好是用手拽干。最后我们用厨房纸再给它吸除一部分的水分。像视频中这样洗干净的猪肝，家人才能吃得放心安心。接着我们来腌制，加入半勺老抽、1勺生抽、1勺白砂糖提鲜，再加半勺蚝油、1大勺的玉米淀粉、白胡椒粉适量，然后戴上手套给它揉抓均匀。抓着酱汁全部被吸收，最后给它加入1勺花生油，防粘，它可以使猪肝更加脆嫩。抓匀之后呢，给它放到一旁腌制备用。接着我们来备点小料，小米辣给它切成马耳状，切好后给它装入盘中。准备一把葱，斜刀给它切成长段，切好后，
一起装入盘中。准备一把2荆条，改刀给它切成小段。切好后给它装盘备用。再切几片姜，先切片后切丝。切好后一起装入盘中。最后再来准备一把花椒，喜欢吃麻的朋友可以多加一点。接着我们来烧开一锅水，水热之后加入适量的姜丝，接着我们再加入白酒适量，大约1勺。水再次煮开之后，我们下入猪肝，尽量不要给它重叠，用漏勺的背轻轻的去推一推。喜欢吃嫩一点的朋友，像这样猪肝没有血色就可以捞出来了。像我一样喜欢稍微熟一点点的朋友呢，可以等它水冒泡了之后，再把猪肝捞出来控水，然后给它投凉于提前备好的冰水中，这样可以让煮出来的猪肝更加爽脆。你看这样煮出来的猪肝真的是很好。投凉之后呢，我们把水沥掉，控好水的猪肝呢，继续给它装回盆中。这样焯好水的猪肝呢，已经非常鲜嫩好吃入味了。接着我们再来调一个料汁，把葱铺在猪肝上，煮一锅热油，油热后下入姜丝爆香，然后把剩下的辣椒和花椒装入勺子中，热油淋上来炝香，然后浇在食材上，立即扣上盘子，防止香味逃掉。最后我们来调个料汁，碗中加1勺白砂糖，1勺生抽，1勺香醋，怕酸的朋友醋可以减半。芝麻香油适量，1小勺的味精，不喜欢的朋友可以不加。再给它来上一点油泼辣子，搅拌均匀。这个炝拌的猪肝现在也差不多了，然后把料汁淋上来，用我们勤劳的大手给它抓拌均匀。只要做过一次，你就会发现这样炝拌的真的是会香很多，把香味牢牢的锁住了。非常的鲜嫩脆爽，入味好吃了。拌匀之后呢，就可以给它装入盘中啦。这样做的猪肝实在是太香太嫩了。最后的料汁也不要浪费了，给它浇在上面。好啦，一道美味的炝拌猪肝就制作完成啦，端上餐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啦。这样做的炝拌猪肝香辣入味，非常的好吃，下饭又下酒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阿慧每天都会分享简单实用的家常菜。要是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记得给阿慧点一个赞或者评论转发一下，感谢你的支持和鼓励。最重要的是它非常的入味，又香又辣，实在是太美味了。猪肝香甜入味，好吃不油腻，而且特别的脆爽。喜欢的话赶紧点赞收藏，想吃不会做，随时还能找到我。吃起来的口感有香甜酸辣，非常的开胃好吃。为家人做上这道菜，保证大家能多吃2碗米饭。你看看这猪肝的肉质多鲜嫩，短短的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视频的最后，祝大家3餐4季烟火暖，4季皆安然。